嘴饿的虎皮凤爪，这一大袋是600克装啊。先拆一下看看里面，这手上面都有密封条的。哎呦，看这总共几个？一大包里面15到18个不等啊，我这里面是15个，拆一个。一共2个口味，原味跟香辣的，我这个是原味的。太容易脱骨了。太软了，直接脱骨。标配呀、啊，下酒菜。